一直逼问我说，妈妈你可以买得到票吗？你去问那个啊，你那个什么胸部啊。他确诊已经是很久之前的事，大概好像是半年前吧。确诊之后过了很久，我们不是还一起同台参加一个那个我们代言的记者会，所以当时你们看他状况应该是非常的那个硬朗吧。他大概难过了三天之后就恢复到他原本的个性，就是可以开始顶嘴啊，然后就是使唤妈妈什么的。我在旁边照顾他的时候，我有感受到他觉得说妈妈在旁边真的很好，因为我稍微一离开他就是说妈妈你要去哪什么的，然后等到他恢复那个他的体力之后又开始说妈妈什么什么什么 blah blah blah， 然后我就会又开始跟他吵架，吵到太凶的时候我就跟我老公说，你看你女儿怎么这么欠揍。他就会说，宝贝你要知道你当时确诊的时候是妈妈在旁边辛勤的照顾你，也不担心自己会不会被那个传染。然后他说哦，那本来就是我妈，不然谁要照顾我。我想说哎呀，当时那个泪是不是白流了。不过还好啦，我看到他恢复那个健康然后可以这样子，我就想说那总比他病恹恹的好。那最近 BLACKPINK 要卖票了，他应该心情蛮兴奋的，一直逼问我说，妈妈你可以买得到票吗？因为他觉得好像只要是明星就可以买到明星的票。然后我说我真的不确定，他说你去问那个啊，你那个什么胸部啊。我说问题是胸部也不见得会买得到票啊。他说他不是韩国人吗？我说他也不是说韩国人就一定买到韩国人的票。他说他不是在韩国很红。我说 OK， 我可以礼貌性的问他一下，但是你们不要抱太大的期望。所以我就有问一下胸部，然后他就说好，他会尽量看看。可是女儿们就是舞步已经全部练好了。徐老三一天到晚在我面前就是放音乐，用我的手机放音乐，用他的手机录影，所以就导致我必须就在旁边就是等他拍完。所以我就一直跟他一直在那边，然后就这样，然后还在等。因为前阵子贾静雯的女儿就是穿的比较少，比较好奇麦克会不会对你三个女儿的穿着上会有一些规定之类的。就是因为现在小孩都很流行穿那个露肚装嘛，个人觉得趁他在那个还有小蛮腰的时候露一点是无所谓。可是有一次我们要那个不知道去哪一国玩，然后我二女儿就穿了就是有一点小露肚皮的那个衣服装，然后一走出来我老公看到就说穿了什么东西，然后我就想说有需要这么夸张吗？他说你给我遮起来。然后我就说因为那个现在就是一种流行，而且又没有露到哪里。我就跟他说，而且你刚才那样凶他女儿很容易就会住院，然后他就很怕这件事发生。所以后来到了机场之后他就说，爸爸不是说不让你穿吗？只是说就是怕你着凉，我们要去的地方好像是很热的地方。他说你现在在机场先穿个外套，到那个当地的时候热的话你再脱掉，爸爸是没有关系的。他就是还是很怕女儿会那个疏远他，对我讲一下说，但因为女儿已经就是比较爱我了，你还凶他们，他就说啊，然后他就会立刻隔天就会说，谁要吃鸡汤面啊，还是牛肉面啊，爸爸来煮哦，什么什么的，就是他就会一直自己找平衡。